大家好，我是小花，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影片呢，是关于我们新的一期《四海奇人的拉满实录》哦。好了，我们新的一期的《四海奇人》呢正式上线了。在八月四号的时候呢，官方公布了《四海奇人》的玩法啊，我真的很错愕，而且我觉得真的就是有很多草泥马飞过的感觉，就是为什么不能组队呢？组队不可以让大家皆大欢喜吗？好，这次还是要感谢夏天叔叔，因为他计划是拉满，我没有计划拉满，所以要谢他借我账号。我们来跟大家先做一下测评哦。目前你在我们这个画面上看到是四海奇人的部分，我跟大家讲个小撇步，是不要略过动画，运气会更好，而且一个一个抽，虽然很痛苦，就是很痛苦啦。好，我们在开始抽之前呢，我们看一下，他一共是用了19单哦。今天应该还蛮多厨子都没有货吧？是不是？问了一天。好，我们的19单的部分呢是这样的，他最大单是55个骰子，一定是最划算的。那因为他之前在抽的时候每次买超过，所以我们在计算完之后呢，他就先买19单。大家一定要记得，我们可以少补，千万不要多哦。因为多了虽然换绑点超级不划算。那在开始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张图，是我们这个已经计算好的一个数据。如果你有加入我的社群的话，大家在今天傍晚的时候已经收到这张图了，就是关于我们的这个骰子在每一圈当中所要花费的这个价钱和需要的骰子。那我们是以10个骰子为一圈的计算方式，因为大家运气都不一样，有可能你是10，你可能是12个，可能是13个，或是甚至是9个。但以目前我们拉过的账号来说，就是我有拉过其他的账号来说，基本上都是10到12个之间了。所以呢，我们以这个10个骰子为例，那大家可以把这张图留下来，那我来作为这个参考。那我们下面要来拉看看，因为我们都写到20单，上面所有的价钱呢都是没有，就是比如说你有优惠啊之类，就是不是优惠，就纯纯的用1560块新台币作为计价啊，就是一个骰子转一次约等于29块新台币的价钱了，根据你的需要来做了。首先我推荐大家是到28圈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到我们的两圈需要花费了多少个骰子，跟我们的图能做所有对比吗？然后我们来开始转咯。哎，对哈，没算到第一次那是免费的呀，我怎么有点累个？好了，头是有第一次一个，然后我们加这十圈。哎，我这个珍宝运气还蛮好的耶。好，这边是十，其实应该是十次，因为刚免费那一次一圈。哎呦，这21嘞，我要写起来，21了还没有两圈呢。22 OK， 站在22的时候来到两圈。好，我们来看下一个奖励的部分。我们下一个奖励的部分呢是五圈。好，我们来看一下五圈需要多少，这边已经是22了嘛。好，继续往下拉。哎，我怎么会有点卡卡的？我来按10。好，三圈，20，四圈，你看10够一圈有没有？好，30来到了五圈啊，所以我们第一个二圈22，第二个是20。来，我把它领了，来到了第一个我们的头框的部分，下面是十圈的部分，看我们要多少呢？十次，你看一圈，很明显。20又一圈，30一圈，哎呦哎呦，30又一圈，他40就满了，他运气好好啊！哎，这个运气绝佳哎，40呢？好，目前为止，拉满十圈是53加93，哎，这比我们图做的还省哎，这运气真是好哎，他你看我写100，他就93哎。好，我们来下一个，下一个是18圈。来，18圈我们需要多少个骰子呢？如果你只是要拿到起跑聊天框的话，18圈就够了。然后10 20，那两圈，真的十次一圈，有看到吗？30，好，40，十次一圈，很准的。50，
这是六十。有没按到？我没按到六的动画吗？哎，我的妈！好吧，让他跳一下。其实你要拉满的话，看这个动画应该会想要自杀，因为觉得哦好慢啊，怎么还没有结束？哦蹦，我蹦，我蹦，怎么还不结束？我跳，还不结束？快到了吗？快到了吗？哦，他要踩到蓝色的点，踩到金色的点会比较好。哎，他跳到19圈呢！哎，等一下。80跳到19圈，等一下，哎，80跳到19圈，各位，这运气有点好呢。拿到聊天起跑，好，我们来看一下哦，因为我刚跳到19圈，我一共按了多少下呢？就是我们首先这边有兑换的珍宝是150个，就是大家看一下那个兑换的珍宝的位置。就是这个兑换券的部分，150个，在19圈的时候，因为他运气超好，有没有？我跟你讲，跳动画运气会比较好，相信我，有没有？我们应该算90才到19圈，对不对？哦，这超过了嘞，然后总共是前面是94，然后加上80，总共是174个骰子，174个骰子来到19圈，可以拿到相应的这个我们的气泡框和聊天框，然后有150个珍宝局券。150个珍宝局券可以换什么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可以换这个，因为我不是要70嘛，我觉得有必要收藏。那我们首先要换的是一定是天舞两个扣掉100，然后还剩下50，还差50。那如果你要换这只鹦鹉的话呢，就可以再按几下，然后就 OK 了。对，然后这是作为参考150哦，这还不够，要拿到鹦鹉跟天舞的话，一定要到28圈，因为 CP 值最高是到28圈。好了，我们来下面看一下新的，要到28圈。我跟大家说，推荐 CP 值最高的部分，来喽，20。哟，21，对 ，OK。30，他会不会？我会不会我不按动画？哎，他会不会跳到更多啊？这样有点心虚，40了哦，50。这是60，哎，我神魄有多少？70、80，哎，我们来猜猜看，如果我不用动画，这会不会跳过？再赌看看那个运气。看跳29还是28？哦，他去跳金色，这个好呢。哎呀，整整28，前面那个过年，后面那个没有。好，这个是90，然后一共到28圈呢是200，哎，突然数学不太好，264个骰子。260个骰子可以拿到我说推荐天赐的 CP 药，总共拿到的珍宝呢？总共拿到了 OK， 拿到珍宝是225个，225个先扣掉两个天舞是100，再扣掉一个鹦鹉70是170，然后225还剩下55，还剩下55的话，我推荐大家，如果你缺玲珑乳的话，这个部分就要看你想兑换什么了。那我们一般会兑换，说推荐他优先兑换玲珑乳是很需要的，因为有特效的部分嘛。他一共可以换七个玲珑乳哦，七个玲珑乳就是7856126的话，只剩下52，其实炉子应该还不够哦，所以大家可以看看自己要兑换的部分。如果你没有特别想要兑换玲珑乳的话，你也可以兑换那个，比如说传奇神明之选礼啊，然后换一下这个。我会推荐推那个嘛神品，哎，剩下55，对不对？剩下55的话，玲珑乳如果不能换太多的话，那你就要换神品徒子自选礼。我比较推这个，这个神品徒子自选礼是我们的伙伴装备的徒子，对。这个是 CP 值最高的部分在这里。好了，我们来看一下下面40圈的部分啊，十。20，
欸，都没有超过欸，二十四十了，五十。六十，七十，八十。我觉得这抽出来奖励真的蛮好啊，补贴补到那个资源的好足啊。好，准准的哦，120。我们的四十圈来到120。所以到四十圈一共需要的骰子是90264，在这边一共需要的是384。OK， 这边在384。喂，我反过来说一下刚才关于28圈的部分哦。如果你没有去换这个碎碎念的这个鹦鹉的话呢，换玲珑炉刚刚好呢，就是换玲珑炉可能你再多按一两下就可以了。换玲珑炉7个刚刚好，然后换天舞换玲珑炉刚刚好，这个看一下大家各自的部分啊。因为在我们这个推荐当中呢，有这里面啊，这块当中推荐的换的是什么？天舞是必换肯定的，对不对？然后玲珑炉可以补充。其实神品图则我也非常的推，真的要推，这个我真的很推。以它现在的部分呢，一共有321个，一共有321个的话，换完玲珑炉换上天舞换这个，我看一下啊。这个是100天舞，然后加上70，哎，我们把那个鹦鹉先放后面，我们放材料好不好？那126玲珑炉，然后226，然后还剩下多少？还剩321，剩下的是94，哎，95，对，剩95哦，换这个图纸绰绰有余。所以我是说，如果想要换到图纸跟玲珑炉，剩95或者换图纸。换这个就大概说40圈多一点，对，能换到它，全部这个换全部换哦，再换神品图纸哦，这个是有必要换的，这个我们大概算一个总和是多少，给大家做参考。好的，我们来下面的52圈哦，52，我写一下，开始，10 20 30，我来加快点速度。40 50，哎，你们不理我，吓我。60，哎，60理我下，按太快还不行啊。70，80，90。刚那个90，你就跳50了。100，这运气也是有点好。哎，我按了嘛？哎，我按了。哎哎，我按了。这是我那个吗？110，所以到达52圈的时候，来到了494个骰子。好，写一下。我们来领一下52，下面来拉到的是64圈哦，来继续。OK， 我够了，10，我觉得他刚那个leg，我是不是算错10啊？我算错10个骰子，你们自己扣哈。这个我就扣不了了。哎，我突然间。我刚刚30，然后突然愣一下哦，40，快点，我要按，我看会不会就送懵了。50，60，70，80，90 ，OK， 这个是90了。刚才是52圈，哎，我多52圈，哎，90，哎，他又拉回来，刚才多那个圈呢。100 101 102 103。哎，他拉回来那个圈呢？他前面少，会在后面拉回来哎！哎呦喂，在后面又拉回来那个圈呢？64圈一共需要的是
624，来我写好一下，等一下在最后我会截一个图，然后大家再看最后的图的部分。好，下面我们来抽的是76圈。74、76圈，8下，1、2、3、4、5。你不理我。等下64到76，八下是什么数学？我的数学突然间，他突然间卡住呢。所以现在有很多人在抽嘛，对，像现在，他把我抽懵了，这样12下，对，他把我抽懵了，我也想说，是我看错吗？五，你跳了2圈，这是卡了吧？大哥，我看到头子数量1624，跟64，然后跟70、68，然后我按了1、2、3，我按了3下，还好我刚才是按了3下，他没有，他说网络问题，然后前面数到我刚好7。还好，8、9、10、11，好，12啦，120跑不掉。好，让我们的76圈拉满的话，一共需要的是744。好，我们下面要来了，来大家最想要的，最想要就是这个特效了。这个特效站得很好看，跑路有点丑。90减76，一共需要的是14哦。1、2，我不敢点，我怕。3。他没跳出来，不敢动。4、5、6、7、8、9，你快动，我真的很怕。10。11、12，12还差那么一点吗？还有那个单数，我看他会不会拉到，我按下单数。我刚才是120、121、122、123，没有124。125、126、127、128，好，128。好的，刚才闪退了，我又开回来了。为什么拉这个会闪退？好，我们已经来到了90的部分哦。最后来看看我们的拉满的110圈，它需要多少个骰子？因为还有185个，我们就直接拉，我就不数了，这么累。185个，看是会多还是会少。96圈了，185，干90。后面这个真的是有略一点点，
哎、欸，你再卡一下，我很怕。哎、欸，你再卡一下，我很怕。然后你等下跳出来说你跑了好几下，还好是最后了，不然我真的怕死。嗯，是没有跳吗？好，来人工赌一下，能不能凑到109？我们没有凑到109，但是后来应该只要差十几个骰子就好了。好了，我们最后来说一下啊，这个拉满110次，因为我刚刚拉了多拉100，剩185嘛，我拉了5下，然后所以呢，大家在买的时候遇到这种情况，我先买10颗，先抽到109圈，然后一颗一颗的买，因为为了好计算，我是算1060啊。好，关于兑换的部分，因为它都是拉满啊，基本上这一块是全拉，我们不用说。但是如果你没有拉满，比如说我们的当时推荐的 CP 圈是28，但是根据我们这样10拉下来，推荐的圈在40圈，因为我忘记算这张图纸，这个图纸很重要，不是很容易出。然后金色装备对功力的影响很大啊，所以大家要换是天舞，然后玲珑炉，然后神品图纸，你不可能用我也换那个神品图纸也可以，这是必换的。剩下什么混沌啊、大铁，根据你的需求来换就可以了。那下面这些部分优先换什么呢？还是来到换天使，它有两颗天使一定要换啊。帮供，那神侠招募令的话，我们一般的玩家应该也不太会换吧？就帮供啊、白小生啊、白小生原财镜啊，你缺什么换什么。这个部分因为拉满关系，就没有什么好讲，就是根据需求，除了必拉以外，剩下的看自己要什么去拉就可以了。好了，就天舞啊什么之类的。那最后呢，我们整理完就是这一次拉完的表格来看一下，跟我们刚才的表格是有出入的，所以大家可以把这个以这个表格为主啊来看一下，我们最后拉满这个110圈是在13.9。那我们的特效就是整体比原来便宜了，就是比我们前面那张图，我把前面那张图拉上来。好，这比我前面那张图原来是拉满是31900，而且买到1100个骰子，就等于说拉满31900啊。你看到这个三万一千，整整便宜了1200块新台币。所以呢，大家还是可以有章可循，根据自己的需求跟经济情况，然后来拉这个部分就好了。今天的部分特别感谢夏天叔叔提供的账号，然后四海奇珍的评估就是这样啦。大家根据自己需求去拉吧，希望你有一个美好的夜晚。我是小花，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记得帮我订阅、分享、按赞吧，并且开启小铃铛哦。